大家好，我是 Jason， 很高兴又和大家一起回到我们 LBS 课程学习当中。在上一节课里面呢，我们最终是通过代码实现了一个高德地图。那么这节课呢，将在原来的代码基础上增加定位功能。那么通过这个定位功能，相信大家会对高德地图有一个更深入的了解。OK， 首先我们还是打开浏览器。找到，OK。那么我们今天主要是要实现一个定位的功能。那么在这个地方呢，我们必须先下载高德的安卓定位的 SDK。OK。那么在左侧的这个相关下载里面，下载它的开发包。以及它的示例代码。OK， 这个时候已经下载下来，那么我们打开，将这个开发包就是一个抓包，那么我们把它解压缩。OK， 将里面的这个抓包集成到我们原来的项目当中。放到 libraries 这个目录下，解压缩，将里面的炸包复制到我们的原来的项目当中 ，libraries 这个目录下，粘贴 ，OK， 好了，我们回到 Eclipse 当中刷新。好，接下来要做什么工作呢？接下来咱们就必须看一下，添加它的引用。OK， 引用已经添加完了。那么在开发之前，还有最后一步要做的就是检查它的权限。OK， 在上一节课里面呢，我们已经将权限导入进来，那么我们再次检查一下这里面啊 ，Internet 权限，还有这主要的这三个定位的权限都已经加入进来了。那么好，我们进入了代码的编写。在上一节课里面已经对高德地图做了一个初始化，那么这节课我们要实现一个定位功能呢，就必须再加上一个定位的核心类，这个跟百度地图也是一样的操作。那么我们这个地方来初始化一个定位的核心类，与此同时呢，我们还必须实现它的两个接口，一个是 location source， 还有一个呢是一个监听器。在百度地图里面我们已经见识过了啊，必须实现一个监听器，最终呢它才能将我们想要的定位结果返回给我们。OK， 我们还必须实现啊我的方法。OK， 在这些方法当中呢，我们要注意到其中的一个 on location change。那么这个方法呢，跟我们上面大家注意到上面也有一个 on location change 这个方法。那么在新版的
高的 SDK 当中呢，最上面这个方法啊已经被弃用了。好了，接下来好了，接下来我们要对这个核心类进行初始化。那么初始化的代码我们写下来。写好了初始化代码之后呢，在这个地方我们先做一个判断，判断判断是否为空，这是一个编程的一个好习惯了。那么这个地方如果为空，那么我们就重新实例化，将它实例化。OK， 与此同时呢，我们实例化之后，还必须定义它的参数，通过 request location data。这个地方也是需要跟大家指出来的，我们在之前的那些版本当中呢，使用的下面，大家看到下面的 request location updates 这个方法，那么在新版当中统一改成了 request location data。 OK， 这个地方有四个参数需要我们来输入，那么这四个参数呢分别是什么呢？首先第一个呢，第一个参数呢是它的定位类型，那么这个定位类型它有多种枚举方式，那么我定义一下，分别有 GPS provider， OK，那么再也输出一下，还有一个是 network provider， 还有第三个参数呢是 location， 来自 location provider。OK， 那么这三个参数有什么区别呢？那么第一个参数啊，大家一眼就看得出来，这个是基于 GPS 的一个定位方式。OK， 那么第二个呢？第二个是基于网络的定位。基于网络，那么这个网络指的就是基站加上 WiFi。 那么第三个，大家可能比较疑惑的是第三个的代表的意思是混合定位。所谓的混合定位呢，也就是上面我们以上提供的 GPS 再加上网络。设置了混合定位呢，那么我们的应用会根据我们的 SDK 会根据我们当前的一个实际情况，比如说呢，在户外的时候，它就会自动启用 GPS 定位；那么在网络，在我们使用 WiFi 的时候，它可能会使用网络定位。那么启用这个混合定位呢，可以使我们定位更加准确。OK， 介绍了这三种定位之后呢，我们这个地方启用混合定位。那么启用混合定位同时呢，与此同时呢，我们还必须设置
一个关键的是否启用 GPS。这一点呢，往往给很多地图使用者遗漏了。那么，在高德的官网当中，他明确的指出了，假如我们使用了混合定位，那么我们还必须来设置这个是否启用 GPS 定位。这个，假如我们设置了启动 GPS 定位，在混合定位过程当中呢，它就会自动的去启用 GPS。假如说我们启动混合定位之后，又将这个设置改为 false，那么它将会是默认还继续使用网络定位。OK，那么第二个参数呢？第二个参数是什么呢？第二个参数呢是最小的定位间隔时间。那么我们通常呢，为了避免地图不断的去获取我们当前的位置，从而对电池消耗产生一个比较大的影响，那么我们一般将这个数值设置在1分钟以上，单位也是一样的，单位是毫秒。我们在这个地方设置的是1分钟，那么1分钟之后它就会自动启用定位。OK，那么这是第二个参数，第三个参数呢是间隔最小的距离。这个非常有意思啊，间隔最小的距离。它的单位是米，以米为单位，精确到米。OK，也就是假如说我们在这一个地方设置了15，那么也就意味着当我们移动了15米之后，它就启动了定位。那么最后一个是监听器，那么这个监听器呢，在我们实现了这个location listener 之后，那么我们将这个地方设置为 this。OK，这时候我们就已经完成了定位核心类的一个初始化。那么这个初始化应该放在什么地方呢？这个地方，大家注意一下，在我们实现了这个 location source 这个接口之后呢，这个地方出现了一个active 这样子一个重载的一个方法。那么在这个方法当中呢，将我们的初始化代码放到了这个地方。我们初始化代码放在什么地方呢？我们的初始化代码放在了地图初始化的同样的有初始化，那么也有把它销毁的地方。那么高德的官网当中呢，建议我们将这个销毁将我们结束地图定位的这段代码呢。将我们销毁地图的这段代码呢，放在了 onPass 这个方法当中。OK，好，同样在这个地方呢，判断是否为空，那么再继续下一步的操作。首先呢是 remove，
将我们的监听器 remove 掉。接下来调用它的 destroy 方法，将这个核心内所占用的资源释放出来。OK。那么接下来呢，我们应该在地图的回调方法这个 on location change 里面啊，输出啊或者接收我们所需要的定位信息。在这个地方提醒一下大家的是，我们定位返回的信息呢，我们首先在获取之前，我们首先必须对这个获取到的异常进行判断。为什么呢？假如说这时候因为网络原因或者呢一个机匠信号的问题，返回得不到我们的定位结果，返回了一个错误，那么这时候呢，这时候通过 get expression 这个方法就会获得对应的错误代码。那么当且仅当它的错误代码等于0的时候，才能获取到我们相关的定位信息。所以这时候务必对这个获取到的异常错误信息做一个判断。在这个方法当中呢，我们通过 toast 输出啊，输出我们当前的位置信息。事实上呢，就是通过我们的这个返回的信息，里面的 get OK 这个地方我们输出获得它的精度 OK。后面获取它的维度。获取了这些信息之后，我们将它在界面上输出出来。OK， 那么这时候呢，我们就基本上完成了一个定位工作。如果呢，还想再追求更完美一些呢，在地图上面显示我们当前的位置，用一个图标来显示我们当前的位置，那么我们还必须在初始化这个地图的当中加入一个方法。好。好，我们来编写这个方法。我们刚才还遗漏了一点，就是在地图初始化的当中，在 init 方法当中，我们加入一个 setMap 这样子一个方法。首先呢，在这个方法当中，我们要启用
地图的监听，这个方法很关键。设置地图的监听，这个方法很关键。设置启用它的定位按钮。OK，第三步呢，设置定位层触发定位功能。那么也就是当我们点击了这个定位按钮之后，它将自动启用定位功能。好了，添加了这几个参数之后呢，在这个地方，可能大家会有点疑问啊，就是我们在启用了这个定位按钮，点击了这个定位按钮之后，它会触发一些什么操作，而我们又怎样去更改它这些操作里面的参数呢？那么这个时候，大家来看一下我们刚才实现的那个 location source。这个接口，那么它对应有两个重载的一个方法，一个是 activity。那么 activity 这个方法呢，就是当我们点击了定位按钮之后，它自动会去触发的一个事件。那么我们在这个事件当中进行重写，将这个我们。将我们定位的代码写到这个地方来，同时呢，下面对应的是一个结束定位的一个方法。同样的，我们将我们刚才的那段销毁结束定位的那段方法放到这个地方来。好了，我们将代码放到手机里面去运行一下。OK，我们来总结一下今天这节课的学习要点。那么第一点呢，就是导入 SDK 和检查。地图权限，第二点呢，是创建定位核心类，第三点呢，是启动定位。那么启动定位，它是通过一个什么方法呢？通过一个 request。Location data，那么在这个地方呢，再补充一点，第四点呢，就是高德地图默认坐标系，高德地图默认坐标系呢，是使用的是 GCJ02，也就是咱们所谓的。火星坐标，国策局坐标，
好了，今天的学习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，再见。